你刚才说你从河南过来，你给我拿的是贵州酒，你老家贵州的？这是我爸经常喝的一款酒，家里没有几箱，然后我点了2个。是你爸的？对，我刚才听咱家这个客户说你坐飞机过来对，，我从周口先坐车坐到郑州，然后再坐到深圳的宝安还是叫个什么机场，再坐车来到这里。你跟我说正经的，你过来就这个？不是，来深圳做什么？主要是想见你一面，你别整这个，给我心里有数的。你来深圳到底干嘛？想跟着您学习，手机回不回收、置不置换没所谓。主要是想跟着您学习一下。兄弟们，我感觉我今天要被砍真的呀！你这样其实有极大的一个风险。就比方说，有的人呢，人家要过来干，肯定要先投简历的。一般呢都是我们家老二，他去过简历去看人，觉得没有问题，还能留公司上班呢。你这库斯卡卡，你直接过来，那万一他妈干不了了呢？你这库斯万一干回去？我一开始想的就是先过来见你一面嘛，然后回收或者置换，然后商量一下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就是跟着您嘛。你先做个自我介绍。我叫陈全，我19岁，来自河南周口。周口的？对，周口的。我知道你之前在河南待过7、8年。没事，你说老家话我听得懂。主要是太想见你一面。你社会经验有几年？从13岁开始不上学，我是初一的下册，跟着妈妈的朋友干理发，然后没干多长时间。我操！我先打断你一下啊。你说。我也是初一下半学期没上，13岁不上的学。那你在社会上这都已经6年社会经验了。我有段时间回家过一段时间，应该是大半年左右，然后又出去干过美发，我跑过外卖，我也进过厂，很多苦我就能吃。但是家里人怎么说呢，也不支持我干什么，他们的认知就是老实进厂，一天100、200，就这样干就行了。我是想跟着您学习。你看我视频应该有3年了吧？我看有2年多。你觉得你来到我这里说了你的经历，你觉得我会留你？你是不是有点这种感觉？我感觉这个都是看您嘛，主要是。我跟你讲是这样的啊，我现在做的这个业务是比较多的。我知道你还有一个2摄名表，是还有更多的，包括租赁我们也有投，包括迪拜那边，我给你表达什么意思？我们会根据你的能力，在我这边去匹配，你应该在哪去干。比方之前我们测计部来了一个小伙子，我就看他很明白事儿，做事情很稳，在测计部1个月才5000，他干了半个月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兄弟，对二手表有没有想法？你要有想法的话，你去学，学完之后呢，直接做2手，这个东西学得很快。学完之后呢，1个月工资是6000涨到9000，只花了3个月的时间。就是他的能力能干得了这个东西，就是你现在你的能力拿不清楚，只有说你先干着，行，手机就不用说了，你回来跟他们对接吧。可以。我以为是咋回事，咱们回收客服跟我说，有个兄弟专门飞机飞过来就要见你的。我操，我都准备出门了，因为这个我说等一会儿他，好家伙，你这整的你知道吗？包括屏幕前兄弟们，这种不可取的啊，就是你们不要一看完之后噼里啪啦也都这么推动，一定是要就是理性的投简历。你这个你来都来了，你这样吧，你一会儿先在外面坐一会儿，让他们先给你带一下子，然后我要去那边办点事，晚上回来之后咱们再细聊。行，木哥。屏幕前兄弟们一定不要这样子，你说我他妈的直接给你拒绝了，那他妈得多伤你心啊！是。